你信吗？就咱俩人现在过的40来岁的普通的40来岁的中年夫妻哈，如果你咳嗽，他能给你倒杯水，已经超过了80%的老公。你要那种你一咳嗽半夜就得来看你的这种，可能连1%都没有。你要这个，为这个分。我不知道说啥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那个我是这个情况，我和我爱人已经结婚在一起将近20年了吧。我们俩当初在一起的时候，家庭条件和认识差距比较大，但是确实也是有真感情，所以结的婚也是经人介绍。那时候我大学毕业就认识他了，然后交往1年多吧，正常结婚，这是我们前提。到11年呢，他是公务员，我之前也在事业单位，后来现在是自己出来自己做事儿。我是11年的时候怀了2胎，但是他那个时候不是还没放开2胎嘛，我们就离婚了。到现在也没对不起，分开了。对哈，对不起，我们就分开了。到现在也没有复。我认为我们的之间感情基础还是比较牢固的。但是到19年的时候，有婆家就参与家庭生活，就产生了一些矛盾。又逐渐的激化。到19年的时候，就老人后来抽离之后，我们这个关系是得到缓解。到2022年的时候，因为他个人他比较爱喝酒，也是山东人，后来就是他的不负责任这种问题也比较凸显，就又产生了我们之前的感情基础是比较牢固的，就因为喝酒啊、不负责任啊。你要说一些敏感词，不要说这些敏感词。对不起。就是反正问题逐渐凸显吧，是后来变成了我们2个人之间的问题。现在的情况呢，是我想分开，但是又很纠结。他在我们这个城市，就他孤身一人。我想问你个问题。我想问你个问题。您讲。我想问你个问题啊，看着我的嘴巴，好好听，非常诚实的回答。你现在心里有个人吗？曾经有，但是现在没有了。曾经是什么时候？1年以前吧。就是我是说，但是那个情商还在是吧？情商伤害，就是那个没有，不存在。那你现在要和他分开的原因是什么？就纯粹的，比如说前一阵子我身体不太舒服，然后他呢，就是有所改变，会关心你一下，给你沏杯药，但是他仅限于他的初衷是不想烙画饼，不想烙把柄。哪天你说你不关心我，那个烙这个话，他会象征意义的给你沏一杯水，但是你在晚上咳嗽的时候，我们现在已经一直在分房嘛。但是他，比如说我醒了，我听到他上厕所了，这时候我在咳嗽，或者说我就是那个我明显知道他知道我难受，但是他也不会进来问一句，关心一句，只是他所有的做事的初衷是不想烙画饼。我认为这是我听我跟你讲哈，我不是说你矫情，但是说句实话。老夫老妻这么多年了，如果我咳嗽一下，我丈夫就要进到你怎么办？我觉得这个确实是我生病剧里演的，我肯定得叫他，他才能过来。我不可能我咳嗽他就来，是电视剧里演的。那可能我们家也不存在，不存在。喂。我在，就是这只是一件事儿吧，但是自己在我看来，比如说我自己的孩子呀，从小到大都是我自己在带。我就问一句，我问一句，我再问一句哈，你曾经和那个人的恋爱，然后我不管你因为什么原因分开，让你感觉到了，你可能可以寻得新的幸福的希望或者可能性，就是人一旦经历了比较美好的东西或跌宕起伏的东西之后，他平淡不下来，有这个原因吗？曾经有过，只能说曾经有过，但是现在没有，现在没有，现在纯粹是自己适应了一段自己
带孩子自己生活的这个日子，我觉得自己也很好，就是很能接受自己的状态。你听我讲哈，一般的女的或者男的，如果矛盾没有激烈到一定程度，他不会说要分，他不是说咱俩人你看你和你丈夫之间有什么矛盾？你说的矛盾就是你咳嗽他不来看你，这是啥？就是这是很浅显的，比如说家庭开支、家庭养孩子这种以外的收入，基本上是我自己在承担。然后你说这个你怎么不说？也就是说这个，但是这个我并不在乎，是说您可以，就是我为什么没说，是因为我认为这个是我愿意，这是我自己愿意承担的。好，那你自己愿意承担的，那这事儿就不是个事儿，不是个因素，是吧？对。那因素还是你咳嗽他不来看，这个只是这是因素，你要分的因素到底是什么？就是我认为他不够关心我，就是我想要的那种情绪价值。比如说，这刚刚结婚的时候，他会说，比如说结婚在一起，大家都会有所图。我图其实图的就是这个感情。我不是可能有人说矫情，但是确实我别的也不图什么呀，不图别的呀。不是哈，我就说咱是普通夫妻，普通的中年妇女是吧？如果我感冒了，老公给我倒杯水，这已经超过了80%的老公，你信吗？就咱俩人现在过了40来岁的普通的40来岁的中年夫妻哈，如果你咳嗽，他能给你倒杯水，已经超过了80%的老公。你要那种你一咳嗽半夜就得来看你的这种，可能连1%都没有。你要这个，为这个分，我不知道说啥。如果说我刚才问你那些话，可能是我不够理解，所以我说什么？我说什么？就是说你经历过感情之后，你经历过那个感情之后，你认为你可以得到那种的啊，想再养那种的，所以现在没有，在我看来没有任何矛盾的这个婚姻，你就要抛弃它。我是这么看的。还有一个比较难以启齿，就是我认为我们的夫妻生活不和谐。然后这个还有都说经历方面这个，等哈，不要在我直播间讲这个东西，好吗？我知道了，就是你认为这个事儿啊，这个事情是你要和他分的主因是吗？主因说实话啊，那我再问你，这件事情是你拒绝还是他拒绝，还是你对这个人没兴趣了？是他身体，我认为是他的身体。你认为就是你希望获得，但是他给不了你那么多，还是你对他的已经有生理性的厌恶？那倒没有，只是他给我的反馈是他身体原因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其实你是要的很多，但是他给不了。我正常，没有也没有特别多。你认为正常，对他来说很多，他给不了那么多。那这个怎么界定呢？不是，我就说你正常的需求对他来说，他给不了那么多，是吗？他就从来不会主动啊，我知道，就是你想要的他给不了那么多，你这个问题你要分开，对不对？开始会有，但是后面就不会再找了呀。咱俩，我现在就对你要分这个事儿，我就闹不清原因了。我分析一个原因，分析一个原因。不用您破案，你首先不用您破案，就是说经济方面是他不用负担家庭收入，我有一套房子，每月1万的收入我是给他的，让他是去收的，不存在经济原因。然后呢，现在也没有刚才您问的那你告诉我什么原因？请你再真诚的告诉我，你这要分的原因是什么？我真的觉得到老了之后，我们不能。就是他不能照顾我，就不能彼此照顾。我觉得我可能付出再多一些，然后比如说照顾人，这个照顾人你说怎么去教呢？你教1遍、教2遍、教3遍，你怎么教到1，还是教到2，还是教到10？我觉得比如说我想要到6分、7分，但是他1分、2分都做不到。我就说，咱就说现在咱们都有腿儿有脚是吧？咱们都有是吧？都是中年人，也没有到那个地步，是不是啊？那么你感冒了，这个人给你倒一杯水的行为已经超过了
50%的丈夫，中年丈夫了。你想要那种你咳嗽一下半夜就得跑你屋里问的那种，他1%都没有，姐。要到那个程度，你可能你想找照顾人的，你都找不了，你得找个保姆睡你旁边，所以我想，咳嗽你得起来问，没有。所以我想，我在这段婚姻里我图什么呢？那我还不如自己一个人自由自在呢。啊，那你这么说，你要是图这个图不到，你要这么说，那我就认同你，那就可以。但是我现在跟他提分开吧，因为他没有在北京没有住房。我要提分开呢，他从来不接茬，只有我说昨天我问他，我说是你搬走还是我搬走合适？他也不接这茬，说你是不是又看了什么心灵鸡汤了？你听我讲啊，这个事情你不需要经过他同意，你不可能把他推出去，所以你搬就行了，好吧？这房子都是我的呀，你想让他搬，是吧？对。啊，那你就把那个锁换了就行，啊。肯定要经历过这样一个争执，你把锁换了，然后下面的事情再处理嘛，好吧？我其实也就因为有2个孩子在，所以一直没考虑把事情搞得这么。不可能，你肯定要经历一个时期，就是这种2个人争执的时期，所以你先换锁了。好的。我就想问咱直播间的朋友们哈，如果你感冒了，然后你丈夫给你倒一杯水，你会觉得很满足，觉得自己很被爱，请扣1，我就会扣，我觉得就行。因为他感冒的时候，我都不一定给他倒杯水，我最多也就说你咋了，有药赶快吃，我连水都不会给他倒，因为我觉得你感冒了给你倒杯水啊，这事儿都是电视剧里演的，对吧？我更不会说等他半夜咳嗽的时候，我连醒都醒不了，啊就问，妈的睡得多浅。我觉得很多是小说上的情节，是吧？我觉得是不是因为我这人不配得感啊？我特别糙啊，那个糙汉子，好吧？我是这样吗？是不是绝大部分女性都是希望自己咳嗽一声，别人就赶快来问一问你咋了，是吧？不是，哎呀，一般的，我觉得中年人的反应，一看这人得咳嗽，说什么你咋了？你别冲着孩子咳嗽啊！你都赶快吃药，别传染孩子。哎，我觉得这是正常的，是吧？我觉得这很正常，我说这是正常的母亲的反应吧，是吧？不是你一咳嗽就问你咋了，给你倒杯水的，我觉得少吧，我觉得啊，是吧？到底是咱不正常还是人家不正常，不知道。哎呀。所以我是这么想的，朋友们哈，就是你得选主播，你像我这么糙的，你别给我连麦，你给我连麦我不懂，就是我不能理解你啊这些东西，我就是过日子，咱直播间就是啊，你还想过的你来连啊，你这些我不是故意说哎讽刺你什么的，这是真不能理解，是完全不能理解啊，咱就是过日子直播间，就像咱就是欢迎那些收入在5000元以下的姐妹啊。啊，体重在150斤以上的啊，这个朋友们啊，行了，其他人看看你，要不然就换个直播间，真理解不了啊。对，咱就是过日子直播间哈。哎呀，天哪，我以后要后面写上想过日子的连麦哈。哎呦，就是我以后在后面写上想过日子的来连麦啊。哎呀，我这是不行，这是，哎呀，我就会让你们在直播间越来越发现我很 low 很糙，哎呀。你是浪漫过敏吗？过敏，不仅过敏，还觉得浪费时间啊！你是干啥？你大半夜的，你我一般情况下会边咳嗽的脸红的不行，然后边给他摆手，出去，别耽误我咳嗽。哎呦，你开个门让孩子听见，再把孩子给叫醒了，一般都边咳嗽的和脸红的不行，出去。一般会这样。是吧？我觉得我们这种中年妇女一门心思想的就是过日子啊，是吧？一门心思想的就是哎呀过日子，废话别说，别说那么多，能一个字解决的千万别给我说俩字啊！就是今天吃啥，明天吃啥，孩子作业写完了吗？啊，就这些，哪有那么多事儿啊！我的老天爷！哎呦，我真的我
我是有问题吗？